夏天来啦，又是满大街轰隆隆的除草机声音。用汽油除草机的朋友们，有没有跟我遇到一样的问题？放了一个冬天，除草机怎么拉也拉不起来。看了好几个 YouTube 的修理视频，终于发现大家其实方法就一个，那就是清理 carburetor。说英语是因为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这位大哥的修理视频里就介绍，90%除草机发动不起来的情况下，都是因为这个 carburetor， 就是这个小红球球这里有问题。他手上这台机器呢，它是把整个 carburetor 都从机器上卸下来了，然后一层层拆到最里面，把所有小零部件全都用 carb cleaner 去清理了。carb cleaner 就是一个喷瓶，然后带了一个红色的细管子，可以帮忙清更细节的地方。我在 Home Depot 买的是一罐10加币不到，简单来说，它就是一个碳污渍的清理剂吧。嘿，说鸡不说吧。清理完 carburetor， 这个大哥的机器就修好啦。看完了视频，我觉得我都懂了。然后我自己的机器里面，因为还有很多的汽油，所以我还准备了很多工具，要把管子拆下来，要把管子夹住，不让汽油漏出来。反正万事俱备，现在准备开干。你喷着试试呀，反正也喷不坏。好呀。你往里伸，你喷着试试。往哪里伸？这里面是有东西的吗？我不知道啊。哎呀，怎么这个味道？那先试试吧。你再摁3下吧。啊，直接试？那要弄起来就太简单了吧？什么鬼？就好啦。准备了这么多，看了这么多视频，没想到就刚把滤网拆下来，在外面随便喷一喷，它就起来了自己。但是为了让我们之前的准备显得没有那么多余，所以我们决定还是要给它做一个深层次的清洁。但看着吧，我们随便在外面喷2下，这个机器就发动起来了。我估摸着它也不是很脏，所以我们决定不把整个部件从机器上卸下来了，直接把盖板拧开来，然后从外面给它做一个小清洁。我看你们是害怕装不回去吧？别瞎说，呸呸呸呸！所以这东西真的是家里的除草机必备。